我们在坟场发现了他的身影。哦，那家伙终于敢现身了。哼，不怕死吗？库罗德，那就不惜一切代价将他抓过来。遵命。是不是打败你，才会放过我？那看来是没谈拢了。这下躲不掉，也来不及格挡。这就是你的实力。还没分胜负呢。敬酒不吃吃罚酒，那就把你变成亡灵带回去。认输吧。做梦。蓝不灵。还好只是梦啊！等等，啊！这地下城入口竟然真的烧到我家里来了！2030年，世界各地相继出现地下城入口。在经历了一系列探索、争夺、开发和地下城失控所引发的骚乱后，各国政府确认了5件事：一，入口无法被破坏，但攻略地下城可以使其关闭。2. 如果未能在规定期限内攻陷地下城，那么该地下城入口将翻转，地下城内的怪物将涌入这边的世界。3. 步入地下城并存活的人类将成为冒险者，自此踏上超凡之路。4. 地下城内的怪物等级越高，攻略该地下城的收益越高。5. 最高等级的地下城 BOSS 连核弹亦无法完全消灭。过去10年，地下城入口逐渐被公众所接受，有关地下城和冒险者的情报也被允许逐步公开给公众。冒险者周刊报道显示，冒险者人员十分稀缺，但却人均千万富豪。这一消息令冒险者这一职业变得非常受欢迎。对普通人来说，冒险者就是一步登天的门票。所以你过去3年的冒险家生涯，为你赚取了超5亿的财富。当然，对于刚刚成为传说级冒险家的我来说，这只是个开始。但少有人知道，每一位高等级冒险者的背后，都有许多普通冒险者和无辜平民的牺牲。而我们的主人公陈海，恰好是知晓这一秘辛的少数人。你还真是给我出了个大难题啊！能让人一夜暴富的地下城，可对我来说也没啥用啊。毕竟我又不缺钱，而且我记得地下城的死亡率好像很高，搞不好我会死。要不把它上交给官方冒险者协会算了，说不定可以换点特别的好处。嘿嘿嘿嘿。谋杀岛鳗，但放这也不是事啊。时间一到，入口翻转，怪物全跑出来，大家都得遭殃。这样，我先瞅瞅这地下城啥类型，要是死亡率高，我就搬到别的城市，走之前报警让警察来管；要是死亡率低，我就自己搞定。真搞不定的话，再搬家，然后报警。嘿，运气不错，是 Level 2的狩猎型入口。地下城入口的等级可以靠入口的规模判断，陈海家的入口太小，只能是入门级。
你好，有您的快递。来了，是你的快递，在这签字。好的。说起来，小哥，你该不会是发现了野生的地下城入口吧？不然为什么要网购锁子甲？完了，不会暴露了吧？我玩全甲格斗的，之前的防具换，打算换新的。怎么了？有问题吗？没问题，我就是随便问问。感觉这人很奇怪啊，难道是我想虽然多了？早就知道一般市民对成为冒险者这件事有多着迷，但是被人这么生硬的试探，还真是有够惊悚的。还好我伪装的不错。不过这个箱子会不会有窃听器啊？还好没发现窃听器。有点重，还有胸口也有一点点闷。怕眼镜在战斗中不方便，从而携带了隐形眼镜。没有防身武器，就在附近消防器材店随便买了把消防斧。啊，锁起来倒是不影响，还行。那么，出发吧。不是地穴地形吗？那看来我的首战对手大概率是豺狼人了。讨厌，这套锁子甲没白买。说起来，根据官方提供的情报，新人进入地下城后会激活冒险者面板，脱离条件也会出来。我的呢？来了。我记得普通人基础属性是10点，8点算弱，14点就很牛了。我不咋锻炼，力量和敏捷才9点，很正常。但智力有16点，真没想到啊！虽然智力和魅力是前期最没用的属性，但16点的智力，就算是协会或者财团内部也不多见吧？膨胀了，冷静，看一下地下城的脱离条件吧。脱离条件：杀死任意一只潮汐鱼人。通关条件是全灭一个潮汐鱼人小队。等一下，为什么是鱼人啊？我水产过敏啊！就不能给我安排点正常的对手吗？啊！不是吧？这都被躲过去了。不是，这个地下城的难度标注是不是搞错了？一个落单鱼人就能把我打得差点翻车，如果遇到满编的鱼人小队，我岂不是要就地归西？啊，等级增加了 ，Level 2菜鸟，我的称号我与潮汐鱼人5-5开，这玩意儿侮辱人是不是？算了，今天就到这里。还是等我请个健身私教，把基础属性练上来了，再来挑战这个地下城吧。累死我了，半年的运动量都干出来了。又咋了？哦，任务结算呢？我记得地下城的任务结算好像也能爆出奇物的。嘿嘿嘿，我的要求也不是很高。给我瓶加属性的迷药就行。菜怎么了？谁还不是从菜鸟过来的？气死我了！
罢了罢了，有总比没有好。让我看看这个保温杯有啥功能。该物品每天可以凝聚500毫升纯净水，可升级。这垃圾东西谁要啊？气死我了！你好，我预约了安教练。哈，您就是陈海先生吧？安教练已经在 VIP 室等您了，请跟我来。好的。没想到东山这样的小地方，竟然也有专门为新人冒险者和冒险者候补提供塑身服务的健身教练。冒险者的6大基础属性中，力量、敏捷和体力是可以通过锻炼得到显著增长的。这1年的健身费也太贵了，都和我一本新书的版税差不多了。不过只要能让我的身体素质在短时间内得到显著提升，陈海先生，这点钱就花得值。陈海先生，您之前有过健身经历吗？没有。那为什么要花这么多钱请安教练？新手打基础的话，请普通一点的教练就够用了。还是说，陈海先生，你已经成为了新人冒险者，比较赶时间？这旁敲侧击的，还真是够直接的。哼，有条件的话，那肯定要请最专业的，以冒险者为目标，普通教练不能算是好的选择。这样啊？我总不能和你说实话吧？那您应该能和安教练聊到一块儿去。东山市最好的健身教练会是啥样的？好紧张。啊！和我预想的完全不一样，我还以为会是个肌肉兄弟，结果到头来，这不是个小白脸吗？我的课程这么贵，竟然也能预约得出去？开玩笑的吧？就是你想成为冒险者，跟我来吧。哼，3、4。我撑不住了，教练。5，真的撑不住了。好，就到这里吧。30公斤举了5次，换算一下，你目前的单次最大重量应该在35公斤。作为健身小白，结合你目前的体重，你这个卧推成绩算是偏弱的。什么情况？虽然我知道我的身体能力低于平均线，但是这也太弱了吧？正常的老哥们不都是人均50公斤起步的吗？陈海先生的基础有点差呢，35公斤的极限数值换算到冒险者面板上的力量属性，应该只有9吧？普通人的力量、体能和敏捷数值是相对平均的，不会偏差太多。他现在这个状况，要在1个月的时间里变成冒险者，几乎不可能。那一般要多久？这个看你，如果天天练的话，差不多1个季度就能达到3个11了。这个11是你成为冒险者后面板上给出的约束，换算下来的话，就是比普通人略强。明白了。所以办卡吗？那就先办一个季卡吧。我去哪儿交钱？转给我就可以了。好耶，以后撸铁不孤单了。认识一下，我叫徐茂，是健身馆的签约冒险者，以后多多关照。我叫陈海，畅销书作家，您也多关照。说起来，一般只有家境很好或者跟协会签了长期合约的冒险者，才会找安教练这样的专业教练。因为我不缺钱呀，我写畅销书赚的钱，在东山又花不完。既然以冒险者为目标，那肯定就要找最好的教练，打最牢固的基础。原来如此，我还以为你发现了野生的地下城入口，并且已经成为冒险者了呢。作为前辈，我得教你一些冒险者之间才流通的基础常识，免得你以后被人坑了。冒险者首次下地下城时，表现好能得个称号，带不带都行。要是带了会有加成，但也会被其他冒险者盯上。有些专找低等级地下城入口的猎人，就爱顶着称号在可疑的人边上晃悠。要是被怀疑的人被称号吸引，表现不自然，
那猎人就知道这人是冒险者，接着只要跟着他，就能找到野生地下城入口。啊，这样吗？真是学到了。没啥反应，看来他真不是冒险者，就是个有点钱想当冒险者的弱鸡作家，那就没价值了。幸亏我先和抄袭人五五开这个称号太丢人了，没装上，不然今天肯定暴露了。安哥那边应该已经快拟完你的健身合同了，咱们过去吧。好的。国内有名的畅销书作者，还是专门写冒险者题材的。怪不得他有财力和动机买我的课，是想把身体数据打磨上去以后进军冒险者行业吧。而且他对课程的学期也没有明确要求，不像是发现了野生的地下城入口需要快速通关的样子。确实，程海是冒险者，或者他发现了野生的地下城入口的概率确实很低。这样，如果徐茂带着他回来的时候，他的注意力没有放在我的头顶，那就走正常流程吧。如果他有异常，那就别怪我了。合同拟好了，你看完如果觉得没问题就签吧。好的。喂，不是吧？连健身馆的3A 级教练也……这边。那小子刚才看我的时候表情正常，视线也没停留在我头顶的称号上，看上去不像是刚发现地下城入口的小白。徐茂，你没做多余的事吧？怎么会呢？我可是健身馆的签约冒险者。那就没有持续关注的必要了。签好了。这份是您的，请收好。等下安教练会带您做体能测试。好。停吧。和我判断的差不多，你的体能也偏弱，敏捷测试就不做了。接下来的1周，我们主要做力量和体能塑造。你一般什么时候有时间？什么时候都有时间。行，那明天上午10点来健身馆找我，早饭别吃太油的。没想到国内规模最大的健身机构竟然会干这种勾当。依靠对新人冒险者和冒险者候补的身体塑造业务来钓鱼，如果我今天的演技再差一点，就要被他们瞧出问题，吃干抹净了。怪不得东山这种小地方会有3A 级教练常驻，恐怕全国各地……等等，这样看，所有和冒险者沾边的服务应该都有坑，包括我买的锁子甲。还好我当时觉得在同一家店购买防具和兵器的行为有点不打自招，不然网购锁子甲的时候就暴露了。看来我还是低估了冒险者这个职业的潜在风险。得调整一下计划了。原本想着等锻炼的差不多了以后再来挑战这个地下城，但没想到现实世界如此残酷，针对低等级冒险者的坑到处都是。虽然今天运气好避开了一个坑，但我总不会每天都有这么好的运气吧？只能冒险来地下城提升冒险者等级了。这次的脱离条件是鱼人眼珠吗？对了，不知道昨天那只的眼珠可不可以？早都被啃光了呀！看来这附近有类似野狗的生物。不过好在眼珠还在。好耶！今天可以不用战斗了，等下只要记录一下这地下城的地形。鱼人呢？我还以为是什么呢，吓我一跳。只是一只落单鱼人的话，我根本……跑啊！一只还好，2只我肯定打不过呀！快润！
你都死到临头了，还这么嚣张，没发现吗？你和你的同伴跑散了。哼哼，现在换我来进攻了。累死我了。不是吧？这次的评分明明更高，为什么反而没奖励啊？入门级地下城的爆率原来这么低吗？不过如果其他冒险者也是这个情况，那么他们是怎么赚到钱的？还是说有什么常识是别人知道，但我不知道的？明天找机会去问徐茂和教练。哎，徐茂和安教练还没有来吗？徐茂去隔壁室了，大概要过几天才会回来。安教练今天临时有事，得中午才能来。好吧，那我先去 VIP 室做体能训练。我外出的这几天，他都是这个训练强度。对，那可真够拼的。这样看，用不了多久，他就能把力量和敏捷提升到11了。对，如果他能一直保持1个季度下来，力量、敏捷和体质恐怕都能到12。说起来，教练你就没考虑过把他吸收进健身馆吗？这种有钱又有行动力的好苗子，只要不出意外，以后绝对能成为中间冒险者。你回来之前我就问过了，但被他拒绝了。他想通过黑市的路子成为冒险者，然后当独狼。陈海，你这也太拼了，练这么猛很容易受伤的。还是说你打算今年就成为冒险者？能尽早成为冒险者，肯定要尽早。拖久了，以我的财力恐怕就上不了车了。毕竟时间越往后，冒险者名额的价格也就越贵。倒也是。算上前天安教练的招揽，我大概可以肯定，徐茂和安教练已经排除了我拥有入门级地下城入口的可能了。接下来可以找一个合适的时机。发什么呆呢？在想事情？没，可能是太累了，有点走神。你这样肯定不行，频繁的超负荷运动只会累积伤病风险，真受伤了反而会拖慢你的塑身进度。我也意识到了，后面应该会减少训练量。对了，截止到现在，你的前期投入都赚回来了吗？还早着呢，照现在这进度，起码得等我到11级才有可能回本。为什么是11级以后？因为1到5级的冒险者挺好混的，有老手带着，完成任务就能撤退，死亡率极低，没想法的就可以这么混等级。而6到10级后，任务变难了，怪物的情报就值钱了。上阶段的混子在这阶段就去收集情报，死亡率虽然变高了，但还能接着混。只有到了11级，地下城的难度提升到混都没法混的时候，才是我这种冒险者开始盈利的时候。这个阶段的冒险者对实力的提升最为迫切。装备、奇物、技能书，一切能提高生存率的东西，都能卖出很高的价格。不是，我不明白，11级后的地下城那么危险，为啥6到10级的冒险者不提前准备？不提升有很多原因。一是官方不管民间冒险者攻略地下城的事，好多冒险者到11级就想退回去过正常日子了。二是地下城的东西只能让一小部分冒险者在精英地下城混下去。11到15级赚得多，但风险也大，而6到10级有人光靠收集情报和做后勤就能回本了，所以他们也就没必要冒着生命风险去11到15级这个阶段打拼了。
原来如此，所以冒险者在6级，不，在更早前就已经完成分流了。哼，真是学到了，怪不得我在论坛上很少找到有用的情报和攻略，原来有很多人靠卖靠谱攻略和情报赚钱。不过更让我惊讶的还是这件事。同一个地下城，冒险者就算反复刷脱离任务，也只能得到1次结算奖励。这样看，这个地下城入口能为我带来的价值，就只有通关奖励，以及将误入其中的普通人转化为冒险者这2点了。考虑到我本身并不缺钱，我还是尽量单刷这个地下城，然后再考虑要不要继续当冒险者吧。先用徐猫教我的方法，前期以收集情报为主，有10足把握了，再考虑通关的事。脱离条件找到湖？啊，这次的脱离任务竟然不需要战斗，还好买了一架无人机做辅助，不然纯靠人力搜索找湖肯定是个大工程。这是什么？刚才那个应该是鱼人吧？虽然外形和气场和我之前遇到的鱼人有很大差别，但他应该也是鱼人，只不过等级应该更高。算了，先不管他。等我完成了脱离任务，再回来找那只橘红色鱼人。找到了！哼，怪不得森林地形的地下城会刷出鱼人这种怪物，原来森林深处藏着一个这么大的湖吗？这样的话，脱离任务就算完成了，不用和鱼人接触可真好啊！接下来，是那只橘红色的特殊鱼人。幸亏我刚刚反应快，不然可就重伤了。不过我新买的无人机的遥控器，我的心在滴血啊！不对，现在不是想这些的时候。这只鱼人的速度太快了，我必须慎重对待。啊！1只、2只、3只、4……哼！好险！这情况，这个人怎么还没死啊？如果不是穿了锁子甲，我这条胳膊估计就废了。这家伙真的是新手级冒险者会遇到的对手吗？如果只是和这只橘红色鱼人单挑也就算了，关键我还得抽出一部分精力来处理身后这几只杂兵。不管怎么看，这个地下城的难度绝对超纲了呀！要不逃吧？脱离通关任务重置了。我说全罪，你这样很像是在虐尸出气。有吗？归根结底，还不是这只哥布林太弱了，扛不下我的拳头。能扛住才怪呢！明明只是 Level 5，却有着不下于 Level 9冒险者的综合实力。你这样的怪物，在入门级地下城里，
怎么可能会遇到对手嘛？有的哦。如果我能遇到传说中的 bug， 那就能在低等级地下城里遇到下一阶段才能遇到的强力怪物。只要能从他们手底下活下来，我就能拿到补偿奖励——奇物升级券。到时候我成为传说级冒险者，就更有戏了。果然，我和你们这种明明还只是 level 5，但眼光却已经放在传说级冒险者上的怪物，是真的合不来。不过，奇物升级券和它的获取方式，无论怎么看，都只是博人眼球的谣言吧。在高战力异常鱼人个体的追杀下活过3分钟，任务完成后将得到额外补偿，奇物升级券。不是吧？我都准备逃命了，你给我整这个，要玩死我吗？我这算是被逼上绝路了吧？早知道当初就不该成为冒险者，好好当个畅销书作家不好吗？虽然嘴上这么说，但我其实很清楚，这些年因为写冒险小说的缘故，我一直对地下城有向往，向往自己成为冒险者，体验那紧张而刺激的冒险者生涯。是的，虽然我怕死，人怂又不能打，但我的冒险人生绝不该止步于此。想想，我现在还有什么牌？我现在还能打出什么牌？使用称号，我与潮汐鱼人五五开！身体变轻盈，力量也变强了一点。不止如此，这些鱼人的动作也变得迟缓了许多。我的动态视力也加强了吗？能行，现在的我能行。没想到高级鱼人说的话，我竟然能听懂。就剩你了，头目。我是干掉了这只下级士兵，别再得意忘形了啦！我知道的，即使身体能力获得了大幅度提升，穿上这一层锁子甲的我，依然不具备能和这只橘红色鱼人拼速度的可能。机会只有一次，利用鱼人直线攻击和我头部暴露的弱点，对方的进攻方式、路线和目标都已确定。我要做的就是舍弃头部的防御，用它做诱饵，争取到一次以伤换伤、重创对方的机会。如果这一次机会我没有把握住，那么吃到教训的他，必然不会再给我翻盘的机会了。这种生死皆在一瞬间的体验，真让人血脉喷张，沉醉其中，无法自拔。就是现在！我这不是挺能干的吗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开什么玩笑？我居然会被这种弱者可恶！
这下总不能还判定我是菜鸟了吧？平平无奇的保温杯吗？对，平平无奇保温杯。使用起物升级券。啊！活过来了。已经愈合了。冒险者面板，冒险者等级竟然提升了，不过还是菜鸟。哦，感知也提升了一点，还获得了一个新称号——至死地而后生。哼，倒是个意外之喜。再看一下通关任务重置后变成什么了。挑战等级上升了，脱离任务刚刚也完成了。不过这通关任务捣毁潮汐鱼人的孵化池吗？算了，这个通关任务明显不是现在的我能处理的。溜了溜了。是错觉吗？怎么感觉这个地下城入口变大了？等级不足，这个地下城升级了。这么看来，我刚才完成的脱离任务，其实来自更高等级的地下城。怪不得任务难度提升了那么多，脱离任务掉落的奖励这么丰厚。隐藏之眼，我没记错的话，论坛上有个大佬，好像一直在强调这个东西的稀有性和重要性来着。哼，那必须要转职啊！什么情况？感知竟然提升了，死亡行者也算是新职业了。越接近死亡的话，属性点提升就越大，可以1至4点。刚刚啥玩意儿？我家？这就是感知16以后的世界吗？即使闭上双眼，我的大脑依旧能够准确勾勒出客厅每一角。真不敢想象，20点感知的人类眼中的世界又会是什么样子。说起来，我与潮汐鱼人555开这个称号的效果，刚刚在地下城已经体验过了。这个至死地而后生的称号，效果又会是什么呢？被逼入绝境以后，就能得到力量、敏捷、感知，每个加4点的加成。这个称号的触发条件和死亡行者的触发条件差不多哎。等等，也就是说，死亡行者搭配至死地而后生，极端条件下可以给我带来8力量、8敏捷、9感知的提升。哈哈哈哈！这也太超模了吧！胆子再大一点，以后遇到打不过的敌人，我完全可以靠自残触发效果让属性提升。等干掉敌人以后，再用稀奇古怪的回血药水把状态拉回来。而且回血药水的用处也不止于此，有了它，我再也不用担心健身过度肌肉拉伤了。反正每天都能回1次血，完全可以想怎么练就怎么练。真惊人！谁能想到，不久前还只是个健身小白的他，只用了不到2个月，就达到了正常人要用1年才能取得的成果。就他那训练量，换别人来早就去 ICU 报道了。但他一通瞎练下来，还能活蹦乱跳。
这说明他体质很牛啊，至少有16，甚至都有可能17或者18了。安教练，你这次是看走了眼呐。陈海还在练呢。啊，恭喜啊！你现在的力量、敏捷应该已经到达12点了。以你现在的身体素质，准备充分的话，是完全有能力完成新手级地下城的脱离任务的。真的不考虑加入健身馆，成为这边的签约冒险者吗？我可不想当一个会被合约束缚的冒险者。那真是太可惜了，我还以为能和你成为同事，以后一起攻略地下城呢。不是同事，也能一起攻略地下城啊。对了，我打算从散人手里又买冒险者名额，这方面你有什么忠告吗？忠告吗？